满月的时候你就走了。小子，这是你哥，还抱过你。长这么大了，你怎么把自己弄成这个样子？啊？俺们的部队遇到小鬼子扫荡，俺被小鬼子给抓了。俺是趁乱带着几个兄弟跑出来的，差点就没饿死。好在路上碰上八路军了，把俺们给救了，还给俺钱，这才回来的。爹，哥，那小川子跟嫂子呢？小川子加入青年救国会了，在这个苏北参加了新四军，正打鬼子呢。连夜也投奔了苏北他舅舅那儿，想着离小川子能近点儿。俺们三口也3年都没见了。哥，你也带上我呗，我也想和俺小川侄子一起打鬼子。这臭小子，这辈分算得倒挺清楚。大舅，你也带俺去。还有俺也去。好了好了啊，让大舅跟老爷说说话，把你那小舅舅带到奶奶那屋去。去，哎，大舅回来的事儿跟谁都别说啊。门带上。哥呀，你这是走了多久回来的？走了快1个月，白天不敢走，躲着小鬼子和伪军，全靠夜里头赶路。爹，俺们的部队让小鬼子追着打，俺们东躲西藏，那叫一个凹槽。俺都想好了，等伤养好了，俺就去打游击，加入共产党，跟他们一起打鬼子。哥姐，爹是这么想的啊。爹不拦着你打鬼子，但是你一定得把伤养好了，再去打鬼子啊。俺看秀秀这儿也挺窄巴的，住着也不方便啊。要不你跟爹回去，让银子做好吃的，好好补补啊。走，走。爹，您老岁数大了，俺不能回去再折腾你了。现在世道不好，俺回来也不能让人知道。俺就在秀这儿，有点啥事儿还能跟大脚跟他商量。俺家这儿安全，您放心吧。可玉，你今天想着啊，让你娘把老母鸡杀了，给你哥炖鸡汤，好好补补。俺娘养的老母鸡是为了下蛋换爷呢。从你姥爷家带来的穷气，咱们不差那几个买盐钱。你不是想听你哥讲打鬼子的事儿吗？赶紧养好了，好给你讲啊。你可真能扛啊，爹！俺哥都睡了，你还不舍得走呢。别想你哥了，我养儿不知父母心呐。等你养了儿，你就知道了。俺养儿啊，下辈子吧。全祥伯，这拾粪去了？拾啥粪呢？你看见粪筐了吗？哦，那就是照看自家的地去了。哎呀，您老这身子骨硬了。疯腻味，疯四家那个逃走的儿子回来了。我小腻歪，长大了，回来了。俺就想着呀，这2天临着礼上家来看你呢。您说好巧不巧，在这儿碰上。你以为啊？俺听说你回来了。好，今天太晚了啊，明天俺让筐子开门迎你啊。
伯伯，有您这句话，我明天肯定登门来看你。但是俺想着，相亲不如偶遇嘛，咱爷俩在这儿碰上，那就拉呱嘛，拉呱。好，拉呱。学香吧，这次俺回来呀，就不想走。俺打算呀，跟俺弟呀，在村里边好好的种地过日子。那不挺好吗？俺就想着，您能不能把拿俺家的东西还给俺？俺啥时候拿你家东西了？那贵人都忘事了。当年啊，从俺爷爷手里，还有俺爹手里，一共骗走了20亩地，你忘了？俺跟俺弟现在穷的屁毛没有，俺还想跟俺弟说媳妇儿啊，拿啥说？你和你弟屁毛没有，关俺啥事儿啊？你要嘴要到俺家门口，你说2句好话，俺兴许给你俩馍馍吃。俺又不是你亲爹亲娘，俺凭什么给你弟呀？俺不是让你给俺弟，俺是让你把骗走俺家的地还给俺的。你骗俺爷爷那7亩地，俺不要了。但是从俺爹手里头骗走的地，你得还给俺。可以，看筐子开门。筐子，你哪只狗眼看见俺骗你爹的地了？是你爹求着俺，让俺买的，俺真金白银花了钱呢，俺还有地契呢，你爹亲自按的手印。哼，你用的什么招子？从俺家拿的地，你不会忘了吗？大年30啊，你到俺家门口不给你银子，你就俺家的地，这个俺可没忘。冯弟娃，你看这样行吗？你先回去，这事儿也不是3言2语能说清楚的。回头咱找个知情的中间人坐下来好好聊，行不？中间人，谁不知道呀？这个村你们宁家说的算。你们干这种事的时候会找中间人，你骗谁呢？说话别夹枪带棒的。俺爹说了，这地他是花钱买的，是你爹求俺爹买的。你这红口白牙就来要，说不过去吧？不许你欺负俺爹，俺哥可是打小鬼子的，俺哥。你别仗着现在外面日本鬼子乱哄哄的就混赖账，俺爹是有气的。你啥证据也没有，就我俩爹。俺哥回来，他真饶不了你。就是宁可金站在我面前，我也不怕他。我要俺家自己的地，天经地义。我现在是跟你们好说好商量，你们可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俺也告诉你，你家的地早就让小鬼子的农场划走了，想要地找小鬼子要去。你给日本人的地，根本就不是俺家的地。俺再问你最后一句，俺家的地，你是还还是不还？还啥还？你给啥给？还啥还？冯地方，你别过分了。俺爹说那地是花钱买的，你要真想要100块1亩，你买回去。滚蛋！有脸滚回去！你干什么？长大了怎么还彪呼呼的呢？哼！宁苏苏，你敢推俺？俺记着呢，俺全记着。姐，哎呦，姐，苏苏咋来了？爹让俺给哥送点吃的，这个鸡汤银子熬的，给哥趁热喝啊。还有这大枣啥的，给哥熬粥用。可咋样啊？
刚喝了药睡下了。行，那俺就不进去了。对了，姐，那个蜂蜜味儿，昨晚俺跟爹回家的时候碰见他了，一身的酒气，张口就让爹把地还给他。俺跟爹都没给他好话。那个人啊，看着就是邪性，你可看好哥，别让他发现了啊！哎，俺跟你姐夫等会儿就把哥挪到偏房去，俺们离得近，好照应。俺跟你姐夫留意着呢。啊，哎，来。尖嘴利，俺今天就绑了你，跟你爹换回俺家的地。那就这样的事儿。你要少管！你放开他！滚！叔叔，没事吧？嗯，没事吧？不要！走！叫人！你还叫人？别叫人！别叫人！小土改呢？郭贵阳，人呢？郭贵阳，这咋这样啊？啊！快快快来！快点！咋样啊？醒醒！哎，姐，郭贵阳差点被蜂蜜味打死了。哎呀，打得太狠了，险些气胸丧命。俺给他扎了一针，算是从鬼门关把他拉了回来。内脏没有多大的致命伤，你看他这条腿，赶紧找人上家吧。俺是看不了这个，没有30-50天下不了炕。谢谢您啊。哎，柱子哥，上镇上帮他找个正骨大夫吧。不用去镇上，郭家铺就有，俺现在就去啊。哎，辛苦郎中了。谢谢您啊。好。你姐夫跟铁头已经带人去找聂伟了。姐，郭贵要是因为俺被打成这样的，俺照顾他，俺心里能舒服些。
俺时年可亲，杀的就是你！今天就给俺爹封字报仇！你爹不是俺杀的！少废话！你疯了你！你疯了！这是俺哥。俺看你招俺弟的份上，你走吧。俺今天要杀了他，再杀你爹，给俺爹报仇。你要杀了就先杀了俺，俺可不怕你。俺给你脸你不要，那就别怪俺今天把你们兄妹俩一手毁了。哥，没味儿，你抱着坏人。哥，你跑吧。俺跑什么？俺不一直去杀他们。你放开俺！你今天帮我一下，咱俩就能把他俩杀了，用他们的血给咱爹娘积分子。就把棍子给俺，俺现在就打死他。走啊！快点！给！没什么大碍，好好休养，可千万别抻着那伤口了。谢谢啊。不谢。柯兰和佳明在门口守着了，有事就敲锣。大脚跟铁头他们也回来了，放心吧。哥，俺找了一圈，没找到腻歪。等找到他，俺一定好好教训他。伤没事吧？没事，这在战场上都属于小伤了。秀儿，大脚，俺不在你这儿待了，再待也会连累你们。俺这也好的差不多了，也想连夜和小川子了。俺要去找小川子，跟他一起去打鬼子。就是有点舍不得爹，你们得把爹照顾好。爹，送到这儿吧。您老多保重身体。等俺回来。哥走了，他的伤还没好利索。俺知道，他是不想连累俺们，他也想快点找到俺侄子。大脚说，哥心里憋着一股子劲，就是想去打小鬼子。他要把他的力气都使在战场上。回吧。娘，大舅还会回来吗？大舅一定会回来的。宋哥回来，俺偷偷的掉泪了。这一别，又不知何时再见。填的有点贫了。需要俺帮忙吗？不用，俺能行。慢点，慢点。啊。没味儿，没味儿，风四成，到这儿。哎，
这么多天你也没回家，俺给你带了吃的。来，谢嫂子，大脚哥帮俺们把房都修好了，俺就可以住家里了。你这一个人盯着房子，盯得过来吗？你吃喝咋办呀？嫂子，俺哥他对不住你们。你哥是你哥，你是你，这村里人都知道你是好孩子，啊。答应嫂子，明天回来继续上学字课，好不？好的，嫂子，你说的俺都懂。过2天俺一定去。哎，饿了回家吃饭啊。哎，嫂子，俺能顾好自个儿，放心吧。咋了？俺在想，俺这伤啥时候能好？你着啥急呀？你救了俺的命，你是俺的救命恩人，俺一定把你照顾好了再走，啊！那俺还不想好了呢。瞎说啥呢？俺给你擦擦。你看着俺干啥呀？苏苏，你真好看。瞎说，你把眼睛闭上，闭眼。俺喜欢你，苏苏，俺是一个走脚的。俺这辈子什么人都见过，但俺就喜欢你一个，因为你单纯，和别人不一样。跟俺在一起吧，俺想你，照顾俺一辈子。你说啥呢你？苏苏，这些天天还没亮，俺就想着你来，你不来，俺心跳到嗓子眼儿。你来了，俺的心跳到脑子仁儿里。要是你不嫌弃俺，不膈应俺，你就让俺照顾你吧。俺不会让你一个人走夜路，你到哪儿俺都陪着你，也不会让你受欺负，更不会让你孤零零的一个人。要是真有哪天小鬼子欺负咱到眼皮子底下，要杀要砍，俺也挡在你前头。不要，俺这心里乱得很，俺不。你相信俺，俺一定能让你幸福。你真的认错人了？俺没认错人，你是文典的先生，咋会不知道文典去哪儿了呢？我真不知道。文典，这小小子有点不对劲啊！这看着追着问我一路了。不是文典啊，你是不是跟文典一起的呀？你们学堂都下雪好半天了，他怎么没回来呀？俺饭都做好了呀。俺不知道。咋会不知道呢？嫂子，你咋了？你看见俺家文典了没？学堂下雪好一会儿了，俺在这等了他半天也没见着他，是不是走两岔去了？
走两岔去了。嫂子，你等等俺呀！嫂子，咱回家了。回家啊？文典没回来，苏苏也走了。嫂子，苏苏回来了，苏苏照顾你，啊，咱回家。苏苏，苏苏。嫂子，俺去看看啊。是俺。人咋样？还不认得俺？咋就这样了呢？小米儿给嫂子熬粥。嫂子，哎，嫂子，蝈蝈要给咱送柴了，还有小米儿，俺给你熬粥好不？熬粥好，文典就爱喝粥。嘿，嫂子，你还认得蝈蝈要不？咋不认得呢？贵耀兄弟嘛。嫂子认得俺。文典同学，送柴好，谢谢你啊。哎，俺给你拿钱去。不用，嫂子。这可咋弄啊？他这一个人可咋办呀？所以啊，俺得回来照顾他一段时间。俺帮你，柴火俺包了。要不，等咱俩成亲以后，咱俩养着他，给他养老送终。你在费家说这些干啥？你赶紧走，去。心眼还怪好使。你要死了！这大门口干啥呀？想死俺了！你这在费家还不如在宁家。俺跟银子说一声，你就能出来待会儿，这好吗？俺在外边学了一晚上猫叫，这嗓子都学哑了。别叫了，干啥呀？走，你是干啥去？上俺家，俺一会儿给你送回来，赶紧的，快！俺才不去呢。俺以后可不想偷偷摸摸去你家了，这让村里人知道算啥呀？哎，你照顾俺那是明着的，这全村上上下下谁不是心知肚明？咋现在又不能去了？那你都好了，俺去干啥呀？你早说呀！啊，俺这个腿好像还没有好利索。胡说八道！真疼啊！真疼！俺缓缓。讨厌！你别粘俺，要不然你让俺进去缓缓。不行，这是费家，那咱俩不能在费家那样。这叫啥话？只要你高兴，地当床，天当被，咱俩随时可以那样。你快别胡说了，赶紧走吧，见一面得了。现在晚上挺凉的，伤刚好，别回头再着凉了。俺穿的厚。俺跟你说，那俺走了，俺嫂子谁照顾啊？俺不放心。苏苏，其实俺是有点事儿想和你说说。啥事儿啊？
俺想着说，俺得去走趟脚。不行，你这外面兵荒马乱的，你万一再遇上鬼子，遇上伪军，咋办呢？先别着急，你先听俺说。俺想着说，俺现在手头也不宽裕，拿啥提亲啊？俺倒不是怕你爹啊，还是有点怕。主要是没啥好物，你爹凭啥把这么好的闺女嫁给俺呀？你不用管他。那哪行？俺可不能随随便便的把你娶了。除了提亲，俺还要给你置办好房子，多给你置办点成亲的东西。俺要让你风风光光的嫁给俺。不行，你不许走。俺去就回，不走远路。俺把走绝的东西都收拾好了，就寻思着过来看你一眼，天亮就走。干啥呀？咋这么急呢？快去快回嘛！你答应俺了？俺先答应你，俺一定早回来。嫂子应该醒了，她最近睡觉总不踏实。那你快进去吧，俺走了。不要，你赶快点回来。嫂子，俺马上过来。是文典回来了。苏苏，俺来了，嫂子。你咋了？脸色这么不好？啊？姐，俺想跟你说个事儿呢。啥事儿啊？俺跟郭龟要好了，俺好像还有了身孕，俺2个多月没来月信了，俺最近一直犯恶心呢。哎，起来起来，坐下。真的，这可真是太好了。苏苏，你最近可不能嘴亏啊，你得把自己照顾好了，多吃点，吃饱了。这郭龟妖咋说？他走了以后俺才知道的。他走哪儿去了？他说想在跟爹提亲之前再赚点钱，所以非得再去走一趟脚。他都准备提亲了。姐，这孩子，俺真能留下他吗？为啥不能留啊？姐问你啊，你心里认定了这郭龟妖没有？俺认定了，他能陪着俺，心疼俺，能跟俺一辈子就伴儿，俺这心里可踏实呢。姐回想这么多年，觉得心里最对不起的就是你。俺当初是赌气嫁到封家来的，但你姐夫对俺是真的好。俺现在还有了佳音跟佳明，俺心里也知足。你看看你傻孩子，左等右等，等了这么多年，结果文典现在终于有个人能为你好了，你也得把自己照顾好了啊，等着他回来提亲。哎，这地是父母面，一天见3件，
你们咋对父母的，就咋对这土地啊！别看这地啊，在坡上一声不吭，但你们的心思啊，他都懂，日后会用收成来报答你们。可玉，你又偷懒儿，你要不想学，以后可以不来。又不是俺想来，是俺爹想让我过。你来都来了，干啥不好好学呀？俺又不用当锄地户子，为啥俺要学锄地？宁可玉，俺可告诉你啊，生就的骨头长就的肉。既然你啊，生在这天牛庙，生在锄地户子家，你就不能四体不勤，五谷不分，知道吗？莫说你现在还有爹的地，从小吃好喝好的，没让你嘴亏。若有一天你没这地了呢，你没吃没喝呢，你就得学会从这土地里刨食儿。你不仅要养活你自己，你还得养活你爹娘呢。俺又不用当锄地户，为啥让俺学锄地？俺以后要读书，俺就是不要种地。俺爹逼俺就算了，你也是读过书的，你咋也这样？就是因为俺读过书，俺才要跟你说的。书读的再多，人也得吃饭。这春种夏收的本事，读了多少书也学不来。你要是有一天呀，真搞清楚这里面的事情，你就知道这土地跟你有多亲了。以后无论你干啥，这本事你走到哪儿带到哪儿，都饿不着你啊。小舅，种地多痛快，种下了到秋他就收给你粮食。读书有啥好？俺一看这样就脑袋瓜子疼。佳明，别乱劝，好好种你的地，别凑热闹。吃饭吧，起来吃饭了。来吃饭啊！好好的啊，吃完饭跟你姐夫好好学。今天的事儿，俺不告诉爹，听见没？哦。拿这个拿地瓜干子。どういうことだ。模擬が他人の問題ではないよ。我々の本局だ。厳密に調べろ。好，太君，太君，太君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啊？俺也不知道啊。本田队长说了，这不是缺稻麦子的问题，这对我们生产尊严的侮辱，得严查呀。是，一定严查。宁学瑞，这到底谁干的？太君说了要严查，这麦子还灌浆呢，这不是诚心恶心皇军吗？我让可以代表全村的锄地户子向你保证，绝不会有人干这种事情。这粮食可是俺们活命的根本呐，谁会拿这么大的事情开玩笑啊？要不你们再辛苦重新查一查，看看会不会是畜类啊、野猪给祸害的？太君，这个有可能是畜类。野猪造害了这个麦子。马家喽，これは人的だ。嘘ばかりの人。他说就是这么一个。全军搜查。村を徹底的に探せ。你们是真能惹事儿。太君大丈夫です。まだこちらにあります。先生。你说这是谁拔的呢？这村里人现在都知道，没人惹他们。傻球，拽着了。都看看去！咋了？哎呀！走里，走里，往走里！
回来，回来，回去，回来，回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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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这是啥时候藏的呀？来，你干嘛呀？跑来，跑来，跑来！别跑，别跑！什么他是个傻子，他是个傻子！怎么了？X， 嗨，走。沙条，俺的沙条，俺的沙条。婶子，婶子，沙条，婶子。呀，杜三娘，来，沙条，三娘，沙条，小日子，俺捡到的。月儿轻轻吹帘过山谷，带我看那风尘的乡土。岁月一朝一夕的沉浮，使我心安处。万物有时生长于荣枯，不落幕生命的起舞，那样的明媚，我和万物。汗水奔赴这苍茫，浸润时光的行囊。人生几多漫长，我用岁芒丈量。点一盏灯火回望，土地的年轮延续山川的脊梁，托起部落的太阳，馈赠春光和麦浪。汗水奔赴这苍茫，浸润时光的行囊。人生几多漫长，